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请掀开经本245面，245面，倒算第六行，对这个小注的第八段看起。了义经中，无故令正道，故故可入门。以弥陀经言之，如即其名号，一心不乱两语。果然算有前后，即其是下手处，一心是即其之功效，连了不能体会一心以其修，终也不能做到即其，连接一心不乱，即可尽作功效观之好。这是古一个例来说明，大乘了义经典。所谓了义，就是伊所讲的道理，所讲的方法，确实会当帮助咱在一生当中修学，会达到开悟，会达到见性成佛的效果。这款的经论，则称之为了解经典。也除净宗经典以外，真像华严、法华、楞严、楞伽、金刚不坠，拢是属于了义的大乘经。在经典内面，各理各句，拢会当帮助咱正道。拢会当帮助咱入门，这个门就是大乘了义的门，这不是普通的门径。下面呢，古者来讲咯，伊无古别行经，古阿弥陀经。各项弥龙技术用意就真深咯。伫佛门内面呢，有真正侪一人就弥陀经看浅咯，将净土法门看错咯，认为这个法门是老阿婆的教。以为弥陀经里面无什么道理，
但是伊唔知影弥陀经则是大乘了义经中的精华。经文看起来那就真浅，实际上啊是机深无比啊。咱看到莲池大师的疏抄，然后叶大师的要解，就知影弥陀经确确实实是不输于经。在这地举出两句，这两句也是弥陀经里面最要紧的两句话：即其名号一心不乱。这两句话，大理拢含着无量义啊！咱就将这两句话啊，简单来甲大家介绍一下。即次伫本经内面讲真多，世尊伫这回内面教咱受持托相，为人演说这句话，重复了真多摆咯。这多摆的重复，当然是非常重要。修持就是弥陀经上的执持，佛教人执持的是名号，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！念佛的人真多啊，真正会做到这四的人不多。为什么呢？如果真正做到这四的啊，下面那个效果啊，也得到，也得一心不乱。念佛念这四人啊，一心不乱无得到。什么原因呢？无执持名号啊，所以你得未到一心啊。可见执持不容易啊。当然啊，这其中第一要紧的代志，也是都爱明了名号的意义，这是净宗法门里面常讲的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！名号有什么功德呢？就思想上来讲，阿弥陀佛这句名号，包括经咯，这迦摩尼四十九年所说的一代四教，就在这句名号之中，这是咱就书论书，这怎样名号功德不可思议，
随同古代的，将世尊49年所说的一切经做一比较，多一部经第一呢？这一个比较了后啊，几乎大家拢公认讲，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是第一经，为什么称华严经是第一经呢？这袂当讲无道理。华严经对有宇宙人生的事理、正常、因果，各面都拢讲到，讲加非常完整。清凉大师以四科半经，性戒行净，这个教义完完完完，它是会当成为第一经，可是各种华严经甲无量寿经做一比较咧，大家公认咯，无量寿经第一啦，这是第一的当中的第一。为什么一个开端唔将无量寿经看作第一呢？来比较下面，才甲称之为第一。这是独家讲解《华严经》讲解完完，《无量寿经》甲《弥陀经》讲了无华严也尔完完，逐面拢讲着无啊？为什么《无量寿经》会将《华严经》比落去呢？华严到最后也成佛咯，怎样成佛呢？普贤菩萨十大愿王道归极乐才成佛啦。由此知影，华严到最后如果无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也就未当成佛咯。由此知影，原来无量寿经是华严经的总结，是华严经的归宿。华严是大本，弥陀经是小本，大本小本是同款，所以是大方广佛华严经的归宿总结，结在这所在。当然是第一个。第一，无话通讲咯。无量寿经呢，咱现在采注的这本啊，是下莲基老居士的回集本，总共有48品。这48品，都一品第一呢？我想这大家拢知影，第六品第一，第六品是阿弥陀佛48愿。这部无量寿经拢是讲48愿，逐字逐句无离开48愿。48愿是阿弥陀佛讲的，这是净宗的中心啊，是净宗的根本啊。
四十八愿多一愿是第一呢？这是古大帝甲咱讲的。古大帝几乎是讲的呢？第十八愿第一。第十八愿讲的是什么呢？十念必生啊！这是种名号功德，不可思议。讲出来了，由此知影，这句阿弥陀佛名号啊，那是给伊点开来的，都是四十八愿。四十八愿点开来的，都是无量寿经。无量寿经过一个扩大点开，都是大方功夫华严经。华严经过一个点开，就是大藏经啊。释迦牟尼佛四十九年所说的，那世尊所说，乃至有十方三世一切诸佛为法界众生演说无量无边的经典，弄不出一句阿弥陀佛。咱这认识阿弥陀佛这句名号啊，真是不可思议。你这轻受持啊，这持比受持搁较进一步。这是什么呢？就是坚固的执着。你看金刚不坠是爱将执着打破，咱念佛人啊，要坚固执着，爱好好啊执着，这就是法门啊，无同款。或者也是讲空啊，爱隆重下掉，咱净宗呢隆重下掉，阿弥陀佛来坚固掠掉呀。这是个净宗修学方法啦、啊，无同款，法门啊，无同款，爱改掠掉的。绝对唔能放松啊！大势至菩萨加难，你了时中爱正念相继啊，这才是真正执持。所以你要了解名号的意义，拄只安尼生一个教量，拢是对相上来讲的。如果咱若讲一个较深一层，阿弥陀佛的名号啊，都是家己的真如本性。这四字拢是梵语音译，阿梵作母，弥陀梵作量，佛梵作觉。所以那是用中文译出伊的意思，无量觉啊，无量包括了世间法、出世间法、世出世间法，无量无边啊，不可思议。无办法计算的啊！你真正是经常所讲的，为佛有佛，弘忍究竟，顶格菩萨也无办法啊，也未当知影伊的边界啊！这是诸圣圣德。六祖慧能大师所讲的，何其诸性本来具足，无量无边，一切法啊，是诸性内面本来具足的。人生万法是法界已经庄严，是诸性变现出来。
主成业，替上得用。一句阿弥陀佛名号拢总包括了，所以阿弥陀佛这句名号啊，是咱真如本性的德号。念这个名号的见性，念这个名号的证无上菩提，所以大势至菩萨才会讲不加方便住的心开啊，不加方便无需要过照着任何一个方法来帮助，无需要，就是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底。你甲看，这么简单，这么容易，这款的不可思议啊！住的心开啊，迄、那个心开，就是心中内面的大铁大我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，就用这个啊。这个是深的意思啊。伊是自性德号，难过对因果上来看呢，也搁较是不可思议啊！啊，对因果来看，一定爱知影讲因果的原理啊。好滴，《了义经》中就《华严》内面所讲的。一切诸法，包括世间法、出世间法，一切诸法是法界依境庄严。这里面包括了依境法界，这境界对到未来呢？经常讲了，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。因为《华严经》呢有唯识所变，所以法相唯识中，将《华严经》也算是讲因的主要经典之一啦。法相中总共有六部经，十一部论，六经十一论，华严是六经之一，就是《华严经》上讲的唯识所变。佛告各上帝大乘经上甲咱讲，一切法从心上生啊！你那从这的要紧的经文经句，也深深。广阔的意义，你若是明了，然后你才会真正相信因果咯。因果里面，既然一切法从心上生啊，所以大势至菩萨教咱，业佛念佛，现前东来。必定见佛，这就是从心上生啊！大势至菩萨所依据的，就是从心上生啊！所以，咱才会知影讲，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。咱今仔日一刚到暗起心动念，咱念是什么呢？甲诸位讲。念什么就变什么，这个世间人啊，就感觉暗念什么呢？念运票啊，念黄金啊，念美钞，大家念这啊，念这物件变什么呢？注意怎样，念这是念贪啊，贪图世间名闻利用。五欲六尘的享受，伊念贪心嘛？念贪，将来变什么呢？
便有鬼啊。所以诸位爱知影，念黄金米草，念五欲六尘，伊念鬼啊。伊念鬼，将来死了，伊就变做鬼咯。是这款道理啊。一天到晚发脾气，这人看袂顺眼，迄个代志看袂惯事，迄是尘灰，尘灰是念地界啊，将来就变地界啊，这毋是好代志啊。所以佛教咱念佛，是我家里面佛最圆满啊，咱逐天念佛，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啊，念佛成佛。这就是啊，即其名号。你若无将名号功德利益真正创清楚、创明白、创透彻咯，即其这两字相当无容易啊。人真正到即其，就是一心念佛。这无量寿经顶面讲的，一向专念，一向就是一心嘛。一个方向，一个目标，专念，其他拢总放下咯。心肝内未过再有牵挂咯，或者是叫做执持名号。你这款的念法。第一心不乱，就真有可能咯。看你的功夫的困道啊，功夫困道对倒位讲呢？你是不是真正放下？是不是真正的彻底放下？这放下是功夫啊！这个放下，所有一切障碍都拢无了。将业障放下咯。第二层的功夫呢，你是不是专念？一心专念阿弥陀佛，专想西方极乐世界。那真是安尼是，伊这个一心不乱，真容易得到，因为你这种念，你已经是一心清念。也由此知影，这两句虽然一个是功夫，一个是效果，效果嘛是功夫，功夫嘛是效果，这才符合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原理，万法一如啊。如果伊是两件代志，那就唔是一如咯，伊确实无违背。金刚经上的最高的原理，一如非一非一啊！这个执持名号，甲一心不乱。对上上讲，非一，伊是两件代志，一个是功夫，一个是功效。对理想讲呢，也是同款呢，也不一样。所以是因中有果，果中有因啊。因果不离，功夫甲效果是一，唔是离啊。但是正宗的罗州厝。就是的执持呀，执持必须爱放下万缘，这是金刚不坠的确实帮助咱真大的忙啊，帮助咱看破世界，看破有着人生的假象啊。咱这真正对心肝来改下去，
不但身外之物，我未阁牵挂，也未阁忧虑，也未阁去想伊咯，就是讲这个身体也未想伊，身心世界一切放下了，一心一意念阿弥陀佛，想阿弥陀佛，这就是即持名号。安尼来念佛啦，绝对往生啊！无一个未往生的，所谓是万寿万人去啊，一个都未老高去。也即个下面的经文，咱念一个就好了，意思都拢讲到了。念了不能体会，一心一起修，将也不能做到即时啊，做到即时啊，啊，想真正做到即时啊，即时一定爱怎样？一心一向，大经上甲咱讲的，一向专念，一心清念，这才会用了。也有处知影，这一心不乱，如果是给那动作功效来看呢，也是有偏差，就是未当。加这个非一非一啊，诸法一如的原理就未相应了。途经故故说理说修，这无一句不可以贯通全经。这个意思，我想每一位同修读诵《金刚经》的经文，记起吗？拢会当有一寡体会，就算讲未当真深的体会。浅浅的体会，我相信一定是有啊。确确实实，这个、经文啊，达理达句，拢会当贯贴全经。头前会当贯贴到后面，后面也会当贯通到头前。故虽念一句，皆可将此悟到。咱读到后面经文，会更加深刻的体会到头前所讲的。读经的时阵，他个头前的经文，也会当领会到经后面的意思啊。这就是咱平常讲的悟处，悟有大悟，有小悟，悟有浅深，处地无同。这是咱踏上就此真实的修养，阁看尾后这段，若真能离汉，
林立涵是禅宗内面常讲，就是教下内面所讲的上根立地啊。这个根性真来的人，得地大乘佛说是法印。便可随念一句，以印之物殊殊法法。上根立地的人，因聪明啊，因知影怎样修，知影要安怎用功。咱啊，虽然毋是上根立地啊，但是嘛，应当学习。咱虽然得袂到大诶利益，可是随个受用啊，是绝对会当得到的啊。《大乘经》，尤其是了义的经，真正达理达故，拢是法印啊。法印呢，伫中国人来讲，甲中国古人来讲，无问题。迄、那个意思真明显，甲现代人来讲，甲现代外国人讲啊，伊个印象啊就真模糊咯，毋知这印是做甚路用。尤其是现代，现在伫外国咱拢用签字，无用印啊咯，印啊无路用啊。即卖印啊拢变做艺术品，变做欣赏诶。较早即个印是代表信用，政府机关有公文要甲老百姓讲，如果这顶面无印，迄就是假啊，大家袂当接受。必须爱将官府的大印给登落去哦，这是正式的文件咯，是这个地方的长官负责任颁布的啊，咱都要接受，爱奉行，而且佛有印无，佛无印啊。佛所说的法就叫做法印，佛讲的原理原则，凡是符合佛所说的原理原则，这是真经啊，这不是假啊。也一般来讲呢，就好圣经有三法印，这小圣经所讲的绝对袂去违背这三个原则：无我、无常、涅槃。三原则在圣经内面叫做一法印，实相，实相是甚么？事实真相。所有一切大圣经，拢是释迦牟尼佛为咱说明宇宙人生的真相。所以这大圣经以实相印，
这叫做中隐。如果那别墅啊的，或者大厅内面，大里大姑啊，拢嘛是发音。大里大姑拢嘛是真是牛啊！那袂用你违背啊，应当依教奉行。佛法实实在在讲，确实是合情、合理、合法。世尊并无讲，咱伫一切经典内面，家己会当仔细去观察。佛无讲，只有一个人讲的称之为经，别人讲的拢袂用哩。佛无安尼讲啊，而且佛真开明，甲咱讲佛的经有五种人说。除非以外，或者地主、仙人、诸天变化人，但是除非以外，其他的人所说的，一定要甲佛说的原理原则同款。佛点头，拢承认伊是佛经，这就讲甲发音。上合，伊讲的大乘法门，确实讲的是宇宙人生的真相。虽然毋是佛说的，佛听着会点头同意，甲佛讲的完全共款。啊，由此知影，佛法是非常开明啊！今仔讲的民主啊，绝对是无专制、无独大啊。亲像民国初年以来，印光大师提倡《了凡四训》，提倡《安世专书》，《安世专书》的头前的一部分啊，是文昌帝君印这文的。注解：文昌帝君印这文是道教的啊，不是佛教啊。了凡四训是一个普通在家居士的教训后生的四篇文章，这不是佛经啊。印祖一生大力的提倡。咱嘛是对着后面继续提倡，有人就捌问我，也捌有一位法师啊，来接庇我，来找麻烦呢。伊讲你出家咯，讲经的法师，你讲佛经就好，为什么要讲外道的经呢？我讲我什么时阵讲外道的？伊讲你讲的，了凡四训敢是外道？伊将了凡四训当作外道。啊！我讲哦，你是讲这哦，这我是讲了真侪遍。文昌帝君印这文也讲过，太上感应篇也讲过，这拢是道教。哦，我讲虽然伊唔是佛经啊，但是伊是佛法发音生灵界啊。伊讲什么发音啊？我就念回听，诸恶莫作众善奉行，诸正皈依是诸佛教。我讲这手机有算发音无？伊也算个真聪明啊！我头就走去了，无搁再讲了。你甲看这几本书内面，是毋是讲这个诸恶莫作众善奉行？那就对了。这家伙讲的有甚无同？
而且讲加搁较美式，真符合咱中国人这个社会环境，所以祖师提倡袂错啊。这就是讲大乘的发音啊。金刚经上，达里达古拢会当注意发音。那是应无所住离生之心，唔止啊！好的经句太多太多了，确实啊，虽念一句啊，在咱的日常生活当中，事事法法里面来印证，真像咱讲的这个无住生心。无住生心是金刚经上的总原则、总原理。如果将这个无住生心这四字做一个四角音啦、啊，哦，那个里面就真趣味了。你念无住生心。你搁较对下面念较顶面，生心无住，也会使倒并过来回头来念，无住心生。你念这个音符啊，心生无住，你怎样念，愈念就愈趣味啊！加以应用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应在工作里面。这叫做修菩萨行啊，纯洁的心叫修菩萨道，有菩萨行。换言之，便是事事法法拢向这个法印上理会之，如此方式会用功名，即行诸作恶，不离这个。以的真实修养呀，这是确确实实，咱才会得到真实的修养。无助啊，未用你有一丝毫的执着、信心、念念利益一切众生，生这个心啊。也这段话咧，伫经文的头前，讲了遮多，为着就是讲下面的这段经文的意思非常深、非常宽、非常美色。为伫咧讲经文的进程，做一个整体的介绍，再佫入经文呢。就容易了解了。如果啊，那不是讲这尼啊详细介绍，这个经文的深意，实在是真好看出来。这段的大句是要说明诸法空相，说明。法不生，咱来看佛是用什么款的方法来用这个意思，甲咱讲清楚、讲明白。请看经文，娑婆提
若有灵言，如来若来若去若走若我，是人不该我所说意啊。咱先看这段，这段讲的是什么意思呢？实在讲，咱未了解，看未出伊的意思来。虽然头前讲到遐尼啊多，注意看这经文，敢未了解呢？那未了解意思，看这课题，这小飘题，这是第168段，冥想立体，怎样冥想不着相？不着相就见性，体就是性。也有处知影，何原来伫即内面举一个例来讲？伊举的是什么例呢？伊举的即个明火，举即个火火，欲性火明立起来，举一个例啊。如来即个明火啊，无来去。你若讲如来者，若来若去，你根本都毋捌。明火如是啊，化化皆连，倒一化有来去呢？来去的意思深嘛？八不内面头前讲过，不生不灭，不来不去，不依不依，头前拢讲过啊。你了解一句，你全部拢了解了。知影一项代志，不来不去，就知影讲一切法拢不生不灭，一切法拢不依不依。你看，甲《金刚经》头前讲的意思就通咯。可见的这句话里面，意思真正是真深、真宽、真细啊！初心的人连这句是未了解啊，唔知啊，佛在讲什么意思？咱看。诸界诸法空相，是大乘法印。安化皆空，无论对体上讲，无论对相上讲，无论对作用上讲，即咱头前拢讲甲真多真多咯。一般初学的，亲像小乘经常上讲，体讲空啊，上讲有啊，作用也讲有啊，无讲空啊。可是伫大乘了义经上，甲咱讲实话，体上作用拢不可得。这才是彻底。这才究竟圆满，所以这是大乘法印。不来不去定故，莫非法印？不来不去，像头前讲的，非一非一啊。无实无虚啊，拢是法印啊，拢是讲这个原理原则。法印者，一切法皆可以处于印定之位。
这是一个原理啊。在数学里面讲，这是公式。伊会当涵盖一切，会当包括一切。主是你，这句话是世尊伫即地古节里来讲的。来去顶，该是对待之思想，也有出知影。这是凡是相对的思想，拢会当用这个理来观察，咱才会得到一个真相。不来不去啊！有净性体，有净性体，就是你若要想讲明心见性。咱念佛的人，你若想要得一心不乱，得一心不乱，就是净性，就是明心见性，必须超越一切对待。咱为什么袂当见性呢？为什么得袂到一心呢？是因为咱生活伫个相对个环境里面，相对不是真实的，相对是相对立的，那诸法就不如了。叫我相对啊，我法该如啊，那就一如了，一如才会见性啊。相对的是凡夫的境界，你看四相，四相怎样来？四相是对胎当中产生，先有一个我，我的对面就有人啊，我跟人就对立，我人是一边，对面就是众生啊。也有出知影，肉道内面怎样建立的？对一个相对，渐渐变成无量无边的对立，这是啊肉道的现象。佛的方法真卡妙啊，教咱彻底来解决。也对什么所在来突破这样复杂的相对环境呢？这样你要复杂，伊就根源啦。迄、那个根源是我，将我去掉了，佫较复杂相对的马上就解决了。所以佛教咱对五执、法执来落手，这个办法非常的妙啊！非常的高明啊，所以必须超越一切对待。空寂之相，空寂诸法之相，即名相立体之意。相他已经讲真多了，相未灭，相是绝对有啊。但是还怎样？相是假相、幻相。为什么讲伊是假啊？是幻呢？伊会变啊！你虽然未灭，伊会变，会变都唔是真呢。佛法内面讲的真假，伊的定义真的是永远未变，也就叫做真的。一变就是假呀。
咱这个身体上是假啊，伊会变，唔是一年一年的变啊，会变得上慢啊，你看唔到咯。也唔是一天一天的变啊，是刹那刹那的咧变。所以哪里有我啊？唔通认为讲哦，你对厝里来这边啊，实在讲，领导嘛无你啊，来家也无你啊，啊，你伫倒位？这个幻想，刹那刹那变，刹那刹那相相相啊！爱了解这道理，爱知影事实真相。咱伫即地坐一秒钟，一秒钟毋知变偌济，一秒钟太长太长咯。就以佛的方便说，也不可思议啊！佛说，一弹指六十刹那，一刹那九百的生灭啊！啊，咱讲一弹指啊，一秒钟打四摆。咱一秒钟已经是有啊，两亿十万八千次的生命的变化。你讲我伫倒位？确确实实无我。金刚经讲的，过去心不可得，现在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了。真话啊，是事实真相啊。所以空机虚上，这空是不能接着，不能分别，永远是不能去分别，永远也不能接着。一切的代志随缘就好啊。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怎样生活？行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所以佛菩萨的大自在，的大解脱，解脱就是自在。伊会向你行顺，怎样随缘？如果咱有分别，有执着，就绝对袂当随缘，绝对袂当随顺，必须爱将一切分别执着拢总放下。这分别执着真恶放下，为什么放不下？事实真相无从清楚啊！如果真正明了，这金刚经上这话也是发音啊，三心不可得。这嘛是发音，咱嘛会当伫个生活当中，点点滴滴，常常想着这句话。三心不可得是无我，我无咯。一诸法呢？诸法空相，相又体空啊。了不可得啦，来我拢不可得啦。咱呐，这个分别执着放落来咯，未过再做这个戆代志。分别执着是戆事啊，没人去做这个啊，咱外人无啊，咱外人啊，未过再去分别执着。所以一行顺众生，随喜功德，伊一天到暗啊，欢喜充满啊，快乐自在啊。所以空寂诸法之相，
这意思深，平常咱讲浅的意思，咱只讲，即、这个我伫讲经的时阵上讲，只讲什么呢？从咱心内面想的迄个想，甲去掉，无叫你出外面。从心肝内思想提掉，思啊就是分别，想啊就是着想。思呢，心内面有一个禅，为着假啊，那是分别。分别就有界限，典礼也是表示界限。你心肝内起了分别，想呢，心内就有想啊。想一个人都有人的相，想一个代志都有代志的相，想一个物件有一个物件的相。你看从这个禅提掉，相提掉，就剩一个心嘛，那个心嘛就清气，就清净了。这个意思浅啦。金刚经顶半部有深有浅。金刚经到下半部，这个讲法就袂用你了。这个讲法无贴地呀。固然，心内面的梦想分别执着，那是无了。事实上的相呢？事实上的相真正无了。这个事实上的相是什么呢？梦幻泡影啊。可见金刚经后半部意思真正是为深无浅，也后半部意思深啊，讲为细，卡卡实实无啊，卡卡实实了不可得，这才真正见性了，真正见性。即相即性，所以后半部经，法化皆虚啊，无像前半部法化皆非啊，后半部是法化皆虚啊，这是明相立体的精微之意。通着以上，必地如印如罪，万象纷纭，应应不得清净。这是真的啊！都只话讲出了这六道内面，六道的这个现象是无量无边的对立。形成这款的复杂的现象，这种复杂的现象，实在讲，就是最初着了一个相。佛陀经常讲的，最初一念不觉，理由无明啊。对这地第一个对立起来，这个对立起来，马上就起了一个连锁的作用。对一个对立，一个变就变作无量无边的对立，这麻烦大了。这就是六道轮回怎样来，怎样回事，从伊的这根源。观察到，途经文化不靠着文理上，不靠着演说上，这几句话，《大乘经》里面时时提示。不断地提示，
为什么佛不厌其烦呢？真侪拜的提出，实在讲，都、就是因为咱凡夫无量劫来分别执着的习气太深。讲实在话，佛提示一千拜、一万拜都无算多。咱无做够啊！那做够就唔免搁再提咯。无做够是随时刻刻都爱提醒啊！咱今仔讲读经，哪有不着文理上的道理？啊，咱听经哪有不着言说上的道理？不念不着，那就好办咯。你读经会开悟，听经会见性。咱读经未开悟，听经也不见性。什么原因呢？着文理上啊，着言说上啊。这老毛病、老习气改不掉。啊，听着经离开讲堂，哎，这个法师也讲得未歹，比迄个讲较好，哎，不如这个你甲看，你拢啊伫咧分别执着打妄想咧。这是咱不用你唔知影，所以啊，你处一提醒，这是大慈大悲呀。佛所说法，无非令人离相净性。故古言文理皆不可及。咱读经学佛，咱的目的啊，甲佛教咱的目的无共款啊。佛教咱目的是希望咱明心见性，见性生佛。而咱学佛的目的是希望升官发财、家庭平安、健康长寿寿啊！迄目的是无共款啊。佛迄个目标啊，究竟圆满啊？咱这个目标啊，太渺小了，太碎了啊！但是咱这个小目标是暗暗的执着，死都唔肯放啊！啊，所以佛显示这个大的方向目标，咱永远未当讲完成。这个道理的这地啊，佛确实。在了义经中苦口婆心给咱开示，希望咱在这地感悟啊，真正学佛就是真正出佛所教导的方向啊目标，咱以见性、以成佛、以往生净土为目标，那你就爱真学。一切放下，拢未用你执着。善处人全不低性，这就是经文里面讲的啊。若有灵言，这是什么人呢？凡夫之人，就像那现在啊，咱的问讲啊，这如来啊是什么意思？如来这字是什么意思？啊，怎样讲法呢？你读了《金刚经》，如来是如来、如去、如坐、如卧。你讲的无错，《金刚经》讲的啊。
这个讲法是不该如来所说义啊。头前的经文里讲的啊，迄、那个意思真正确。如来者，诸法如意啊，迄、那个意思是对的啊。啊，这个意思就完全错解了。啊，诸人转不敌性，独有名言。啊，所以家里不执着文理上，不执着言说上，以这个文理上、言说上，拢总拢丢了。是有佛说之意，何不领会啊？故我不该我所说意，何且出人不改，正有一切人侵改空相之意处呀。也佛呢，就比这个人，菩萨聪明啊，佛就比这个人啊，对这个人的反面，都是菩萨应当爱学习的。反面就是真正理解佛所说的义处。我看下面这段解释，为什么佛说义不该如来所说义？何以故？如来者，无所将来，亦无所去，故名如来。这是如来又搁一个意思。如来是不来不去，非一非一。啊，头前诸法如意也是同一个意思，两种的讲法同一个意思。如来即是法身，法身相住不动，无所谓起来呀。法身变一切处，也无丝毫起来呀。佛的十好，成了佛，拢有十个好。这十个好，如来是第一个好，与拜日的处事有关系。如来是拜的第一好，如来不证得如啊，那就未叫做成佛。如是什么？如是真如本性。这点呢，注意动手，爱注意着。如是讲，这个真如本性，真如本性是法界的本体。现代哲学所讲的宇宙万有的本体，这些哲学家在人间来讲呢，是非常聪明的人。哲学是求智慧的，因在咧探讨宇宙对倒位来，生命就是对倒位来，一切万物是对倒位来，要找伊的这个根源呐。这根源就叫做本体啊，找这物件，这所有一切万物，咱今仔日讲太空、空间、时间，过去的人对时间无什么观念，现在科学家也咧探讨时间对倒位来，空间对倒位来，确实的，时间、空间。也是有起源的所在，不是说时空啊无边际啊，
那是说公台无边际。其实啊，伊还阁是有源头的，所以时间甲空间也毋是真呢，伊嘛是现象，自性变现出来啊。咱讲这个时空是有开头的啊，是有结束的，也都是讲时空拢是有生灭。对什么所在去体会呢？对做梦，你想看你做梦的时阵，你梦中是不是有时间有空间呢？有啊，梦中确实有时空，哪里能离开时空？梦来对时空对对未来，当然是对开始梦迄时阵出现的啊，那就是时空的起点嘛。什么时阵时空灭了？一个困醒，时空就灭了。时空是有性别的呀，所以啊，伊也毋是，也毋是真实的，也是希望呢，梦想变现出来。伫壁画内面呢，空间、时间啊，拢摆伫个不相应现法内面。有为法，伊个名词叫时分、方分，时是时间，方就是方位啊。东南西北，四位上下十方啊。因为这个空间啊，那像啊，无什么变化。因此在无为法里面也该放下去，叫虚空无为。你看咱动物、食物、矿物啊，拢有真正明显的变化。你看动物有生了病死，啊，食物啊有这个生住异灭，矿物啊有生住坏空，有真明显的这个变化。这空间哪亲像无看到的变化？三千年的空间是安尼。三千年后，空间也阁是安尼，无甚变化，所以啊，该放伫个无为法。但是，无为法爱怎样？无为法六个，只有真如无为是真正无为法，其他的五种呢是相思无为啊。因为伫内面啊看袂到伊个生灭，所以就该放伫个无为法，但伊也毋是真正无为法。所以咱对啊梦幻泡影里面去体会到，这时空有生灭。禅宗里面讲，分随虚空，这话是真的，也不是假。也在咱佛法里面，也常讲啊，大家也是无注意啊。顶加菩萨。破最后一品心性无明，您听看这个名词“心性无明”，生起一切现象，就是这无明所生起的一切现象。这个现象里面就包括时空。如果这一品心性无明断了，时间、空间就结束，时空内面所有一切万事万物也结束了。可是，诸佛如来大慈大悲，到迄个顶点的时阵，现在可加叫起点，起伊的起，可加把这个定做起点。就是咱佛法里面讲的心性无明，顶个菩萨到这境界也破灭，也不破啊，所以叫做道家自行啊。伊毋是无能力破，有能力，有能力而不破，不破就是
无将这个现象啊，就那像咧做梦同款，伊会当精神，伊无想要精神，继续咧做梦。做梦创啥物？梦中也有真侪人伫咧做梦啊，帮助遐个人啊。伊是当精神来啊，伊要帮助遐个梦中的人，这叫做大慈大悲啊，广度众生，有能力。画家讲的这个起点的时阵，咱佛经内面有啊。但是这点咱找无啊，凭着科学仪器去探测，那是探未到的。必须爱深深的禅定，才会当将有着起源的所在找到。这顶个菩萨才找到，所以如是真如。真如遍虚空法界，无处不在。你若使讲伊有来有去，就亲像咱现在讲的无线电波，电视台内面放出来这个频率，这個、电波。涵盖着整个地区，你袂当讲伊有来有去啊！我即地有一电视机，频道一个半丢了，画面就马上现前，你袂使讲伊来了。我甲伊关起来，袂当讲伊去啊！伊无来去啊！这是咱的真如本性，诸位要知影，佛的真如本性。真虚空变化界，咱的真如本性也是真虚空变化界。今仔日暗时啊，恁来这讲堂来听经，恁有来无？有来去无？你若是讲我有来有去，就是头前讲糊涂人，是恁不该我所说的。你对领导来这听经，听完阁转去，有来去无？不来不去啊！无所将来，亦无所去，这是真的。你确实无来，确实无去啊！确实无来，为什么无来去的相呢？当初出生，当初灭尽。你有来去的这个相啊，是你妄想分别执着变现出来。你离开一切妄想分别执着，你就看到真相。真相是什么？无来去。你的处理是在那个空间里面现象，来到这个所在是在这地现象。你在路在行的时阵，一公尺。每一厘米，刹那刹那底下在变，迄、那个上灭了，即个上生了，是安尼生啊？当初出生，当初灭尽，哪有来去呢？也由此知影，诸佛菩萨到即、這个咱即个世间来应化，有来去不？无啊！一旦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咱未迷了，明心见性，能力恢复了，得自在了。咱到西方世界去拜佛，去听经，去度化众生，咱有来去无？无来去啊！咱会当现无量无边心，唔那讲梵文经常讲的释迦牟尼佛千百亿化身，千百亿有数量啊，其实无数量。多一个所在有感，多一个所在就有应，
因为你的发心必然依这一处，这个发心就像无线电不同，必然依这一处。都是所在有这个电视机啊，一个播就现前咯。佛在这地久一个爱知影，佛如是，但每一个人也拢如是啊，无例外啊。这个意思深广微细啊，哎，体会这个意思，这是诸法实相。实相呢，也就是空相，因为以动体即空，了不可得。所以确确实实，不来不去，你一定要了解啊，发心便一切处。无所将来，亦无所去，非为毕竟无来去。这对常常讲呢，实在的常常讲，有现有稳。现象那就讲伊来，稳不那就讲伊去呀、啊。实在是稳现。你让凡夫文天无主宰啊，受业力的支配。什么是业力呢？梦想，业是自作，自作的结果叫做业。咱规工想东想西，规工在打梦想，梦想啊，因为结果就叫做业，因为啊，业力在咧支配，所以佛教咱善心，善心是我无想别行，我专想佛，想佛，佛的境界就现前咯。佛门啊，常讲，大乘法里面讲十法界。一法界现，九法界稳，像咱现在临法界，是法界临法界，这个法界相现出来了，其他九个法界相拢稳了，拢无了，拢无看到了，稳重起来了。呀，这个法界现前的九尖。时间是急，也是长，也是短的，嘛是业力在咧做主宰。这个有功夫的人，唔免讲是圣人凡夫，凡夫的功夫禅定。修到禅定的人，伊是定功德的主宰。色界天、无色界天，伊是定功，定功也是业力，伊的业跟咱一般的业无同款，伊修定啊。欲界凡夫。善恶业在咧主宰，善业现三善道的境界，恶业现三恶道的境界。这个、境界是这是希望的，不是实在。怎样变现出来呢？业力变现出来，所以意思业因果报。刹那生灭的相消相，这是六道里面的真相。咱来知影，还清楚，是家己业力变现出来。也诸佛菩萨在这里面的应化，是伊的
愿力甲众生业力交感而变现出来。3000年前，释迦牟尼佛伫咱这世界示现身佛，迄是啥物代志呢？以老大人的愿力，甲咱众生的业力感应道交显现出来，也是无来无去啊，拢总拢是无来无去。呀，这个第二段里面讲啊，非为毕竟无来去，这是对上上讲，众生执着，上现就来了，上不现就灭就去了。咱有这款的一个执着，说来也无处，去也无处。无所者无处呀，这是经常讲的无所，无所将来也无所去，无处所啊。为什么无处所？真虚空变化界是一个发心呢、啊？你哪会当讲是有处所呢？就亲像咱今仔日拍开电视机的这个频道啊，画面就出现。你哪当讲有处所？我拍开来咯，关起来就去咯。这来去会当讲啊，但是你讲处所，你袂用你讲啊。如果有处所，就有一定的所在，就这个处所，迄、那个所在，迄、那个处所就袂用呢，就不现咯。伊是真虚空变化界，四界拢现。也当当时真侪所在拢出现啊，无处所啊。也哪有处所就错了，无处所啊。形容化身啊，分辨一切处，其境有来处去处何？这是事实真相，绝对不是讲哦，成了佛是如来故那边的代志，这跟咱不相干，哎，就错了。那佛跟咱讲这经创什么呢？佛故以这个例来说明啊，咱每一个人拢是这款的啊，不但每一个人，所有一切众生。连忙啊，高下嘛是安尼，高下业业重，做做罪业重，对到遐尼随心，伊嘛是当初出生，当初灭尽，伊寿命的短短嘛是受到伊业力的支配。拢是业因果报，常常常。佛法讲轮回，六道轮回。其实六道轮回这件代志，释迦牟尼佛还未出世之前。咱知影，古印度都有真多真多宗教。伫释迦牟尼佛进前，因遐个人，因为古印度的宗教拢修定，伫禅定内面看到六道，所以六道轮回是印度真古老的讲法，毋是释迦牟尼佛讲的。这是事实啦。古印度这些宗教家对六道情况了解真透彻，因为因的定功会当升到飞上飞飞上天，实在了不起啊！因知影六道是当年，唔知影六道是所以年，六道因拢看到，情况拢了解，六道怎来，因唔知影。
骆驼怎会超越？伊毋知影。这是呀，佛才出现伫世间，为大家解决这个问题啊。未少的人想要超越骆驼，但是无办法。佛出现有事，将骆驼所以然的道理讲出来，教大家超越骆驼轮回的方法。佛为着这个才出现伫世间。现代的西洋人对这件代志渐渐接受了，有真多基督教徒，虔诚的基督教徒，因相信轮回。现在伫美国真多啊，伊怎样相信呢？用科学的方法证明。在证明的真正多方法当中，你占绝大多数，因用催眠术，将一个人催眠了人问伊，你回去到过去，回去到十年前、二十年前、三十年前、四十年前，回去到前世咯。问你看现在看到什么呢？伊就讲出来迄个状况。伊做什么代志啊？伊生活状况怎样？这一问有真多是动物啦、啊。催眠术因此发现，人真是有真多是对动物来啊。也带着有动物的习气，现在有真多这个催眠，并不是有意要找情绪，不是破病，伊着了这个病，病的时阵找了真多医生，真久拢医袂好，唔知要安怎，用催眠的方法找着伊的疾病的来源。真正会当去找到帮助这个医药的治疗，恢复伊身心的健康。但是啊，附带就找到情绪去了，将轮回这个代志证实了。我过去有一段时间无长，大概是有一年的时间。我看这个报纸杂志顶的这轮回这代志，我就给它加落来。现在慢慢就变成一本书了。这将来啊，会当给它印出来，和正宗学会给它印出来。这趣味的啊，拢是真的，拢是真的，拢是真实代志。啊，像现在新加坡这报纸，我常常看到。定一寡奇奇怪怪代志，如果有心的人去收集，我想一两年啊，就会让变作一本书、一本册，这拢是事实啊。互咱去了解宇宙啊、人生遐个复杂的业因果报啊，咱对遮个所在，这是事实摆伫面前，你袂当无相信。坚固咱的对佛所讲的信心，才知影讲佛陀的伟大啊，佛陀的高明啊，宇宙人生一切事理现象，讲个真正是无微不至啊，讲个非常的透彻，所以要知影一切法确确实实。不来不去啊，何况这些话容易在哪里，也是教咱无出生心，咱做不到，所以如讲如夸，
如讲如深，如讲如细，叫你彻底明白了。哎，这无事成心是有这个必要，哎，都要真正做了。你看下面讲了，以这主理无主，无主理主，乃理想之极地，来去有不来去之相故理。你必须彻底了解真相，这个一一来去，这念头拢无了。隆中登落，恢复自性，真正的清净。这佛讲的无住生心，你才会当做到真实圆满。无住生心内面功夫浅深，差别的距离真大真大。咱头前讲过，初初证着，就是初初可以做到无住生心，是圆教初住菩萨。可是对初住到顶觉，迄、那个距离太大了。佛常常伫经常甲咱讲。成佛修行要经历三大阿僧祇劫，三大阿僧祇劫甲谁讲？唔是甲人讲嘅，是愿教初住菩萨，也就是讲，你真正做到无住生心，去讲才算起，算到三大阿僧祇劫，你证到发昏地菩萨。所以第一个阿僧祇劫，正三十个位处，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。第二个阿僧祇劫，对初地到七地。第三个阿僧祇劫，八地、九地、十地。三大阿僧祇劫，对初住菩萨到发昏地的菩萨，是安尼算法。无证到初住以前就无算啊！这知影讲，这个无住生心，千千差别真大，唔是同款的啊！也咱今仔日想要学。讲实在，学什么上师啊？咱学无住生心是上师位啊，可能连上师位都做未到。上师位做未到是什么？也是观行位。那天台大师讲这个六劫，如果完全做未到，叫做经讲，我嘛会通讲啊，讲给大家听，听个真欢喜，完全无做到。还是做作，还是梦想分别执着，这叫做名而为，有名无实，有界无形，名而为啊，有界有形，真正做了，真做了，这叫做观行为。所以想讲，你提起观照功夫，这就是头前讲的啊。发言，你会当将应无所住的升起心，时时刻刻伫个生活当中、工作当中，去体会，那是观行啊！你真正的用功了、啊，是真正的叫做自告甲佛菩萨。迄、那个境界真接近、真成咯，但是也未当讲证到菩萨的果位，或者叫做上师位。上师位是真接近啦，佮向顶面去也是分证，就真正是初住菩萨。
这是修学的三个阶段，三个展出。咱今仔日无用这个方法，虽然无用这个方法，原理原则是同款。头前甲诸位报告过，不阿济伊的方法，管教教主教见。教见，那就是混正位，这是原教初主。教主是上师位，管教是管行位，那是真用功，功夫用得得力咯。那念佛呢？那是用念阿弥陀佛这个方法，功夫成片。都是啊，把这里面讲的观照功夫成片，咱念佛的功夫得力咯。主一心不乱，都是因为教主上师位，你一心不乱，都是因为教见分正位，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咱用的方法是念佛，但是念佛都是讲的，你也会想念，你不会想念是不会用的。怎样叫做会想念呢？一心清念，那就会想念。你念佛的也够离心，也够有三心，那是不会想念。你怎样念，功夫也不会当生偏。所以念佛要真正得到念佛的利益，心爱清气啊。世间法出世间法，隆重放下，一心一意清念阿弥陀佛，也就叫做会向念，你才会当得到功夫成片，才会当得到一心不乱。咱今仔日念佛夹杂的太多了，甲明妙行菩萨讲了好啊，念佛上蹊跷的啊是夹杂。咱不但夹杂这个世间法，无一项放会落啊，连佛法也放袂落啊，也过夹杂的佛法。你讲这么来用你，不怀疑，可能咱动手拢做会到，不怀疑了。但是夹杂、简短，这是咱功夫不得力的原因啦。咱来痛改这个毛病。哎，真正做到不夹杂、不间断，不间断，不是咱嘴里念的不间断，心肝内意念不间断，无一定的嘴里啊。啊，譬如讲，这个拢是事实啦。这老太太心内上挂念什么呢？挂念着孙。伊家伊这个孙，伊并无一天教俺念着孙啊孙啊，无啊无念，也无一天教俺去想孙迄个相，无啊。但是心内真有啊，随时随刻讲着别项代志，无咧注意，一个讲孙啊，伊目睭贴大泪，这就说明什么？伊心内真正有，也叫做业念。但如果会当像这个老太太将阿弥陀佛了当作孙，就会用你咯。心内真正有啊，讲别项伊无咧注意啊，无咧藏心内啊。一个讲起阿弥陀佛精神啊，就来咯，那就是念佛人。你甲看无一定好好挂伫嘴里，心上真正有啊。
这是大势至菩萨讲的，也可念佛现前东来必定见佛，心上真正有啊，这才用的啊，什么代志啊，摆在面前啊，这是第一的，其他拢摆在后面啊，拢不重要。啊，你念佛才会当成功，才会当念到功夫成片，念到一心不乱，这才决定会往生。那不来讲，有口无心，一边念一边搁咧拉拉撒撒咧想，拉拉撒撒的，这袂用，这无路用。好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。